三年前四架美国 F-22 猛禽 F-22 Raptor 战机参与联军第二波空袭叙利亚境内伊斯兰国 IS 据点的行动，首度投下炸弹，而这是美国第五代逆踪战机首度参战。此外，据战争好无聊 Wallspring 军事网报道，当时联军还利用 F-22 逆踪的特性以及性能一流的感测器，在叙利亚动用战机或防空系统时为非逆踪战机护航。据美国空军杂志 Air Force Magazine 报道，如今 F-22 仍在伊拉克与叙利亚上空执行任务，但角色几乎已彻底转移到护航任务上。一名第27远征战机中队军官指出，他们刚到当地时攻击精准度达 95%， 但如今可能已掌握 95% 的空中优势。事实上，当初洛克希德·马丁 Lockheed Martin 与美国空军会设计 F-22， 就是要掌握空中优势。历经在中东的实战 ，F-22 所扮演的角色其实就是空中斥候。F-22 除了要协助避免空中冲突外，还要让俄罗斯与叙利亚军机远离美国部队以及华府支持的反抗军叙利亚民主力量 Syrian Democratic Forces。 而 F-22 之所能达成任务，是因为兼具主动与被动感测器，在先进配备整核下能汇集资料，透过显示器呈现给驾驶。此外，它也能像E-3 全天候空中预警机 ONIX 般发挥指挥与控制功能，由驾驶扫描整个区域，只要出现任何相关情报，就将资讯提供给友机。另一方面，如果俄罗斯军机飞得太近，驾驶也能透过无线电警告对方保持距离，而当联军攻击机接近目标时， F-22就会加以引导。如果有必要， F-22 可以成为空中狙击手，发挥攻击力，但它在中东最主要的任务却是提供火力掩护。例如2016年8月时，当叙利亚苏富24战斗轰炸机逼近在叙利亚东北部作战的美军突击队时， F-22 便紧追不舍，将他们驱离。此外，由于 F-22 具备逆踪特性，在逼近敌机或靠近面对空飞弹发射场时，比较不会被发现。中时电子报